叫什麼名字？看着你。叫什麼名字？知道什麼事情找你吧？啊？知道什麼事情找你吧？知道了。知道什麼事情？知道了。什麼事情？昨天晚上我搶什麼東西？是不是昨天晚上搶的？是。在哪裡搶的？在哪裡搶的？下面啊。我去上車吧，上車吧。昨天晚上大家找你一晚上的，你曉得吧？你在那裡是躲了多久沒有？半个小时。在那個巷子裡面躲了半個小時，晚上睡哪裡嘞？昨天晚上？在巷子。你之前沒前科的吧？我們不想做了。不想坐牢，那就，但是法律是這樣規定的啦。你自己做了這個違法的事情了，要坐多久？坐多久？這多久由法院判決，知道吧？你們跟着他們去指認現場不啦？指認現場在哪裡搶的？就這裡，這個地方是吧？在這裡。55點24啊！我刚刚給你看啊，這個是我們剛剛做的這個環境的鑑定啊，這個是鑑定機構啊，它的重量是55.233克，今天我們今天做的是55.24克，它有正負一點點的差距。價格是50867元。我現在向你告知一下啊，